琵琶行，唐·白居易。浔阳江头夜送客，枫叶荻花秋瑟瑟。主人下马客在船，举酒欲饮无管弦。醉不成欢惨将别，别时茫茫江浸月。忽闻水上琵琶声，主人忘归客不发。循声暗问弹者谁，琵琶声停欲语迟。移船相近邀相见，添酒回灯重开宴。千呼万唤始出来，犹抱琵琶半遮面。转轴拨弦三两声，未成曲调先有情。弦弦掩抑声声思，似诉平生不得志。低眉信手续续弹，说尽心中无限事。轻柔慢捻抹拂挑，忽为霓裳后六幺。大弦嘈嘈如急雨，小弦切切如私语。嘈嘈切切错杂弹，大珠小珠落玉盘。间关莺语花底滑，幽咽泉流冰下难。冰泉冷涩弦凝绝，凝绝不通声暂歇。别有忧愁暗恨深，此时无声胜有声。银瓶乍破水浆迸，铁器突出刀枪鸣。曲中收拨当心画，四弦一声如裂帛。东船西舫悄无言，唯见江心秋月白。调音放拨插弦中，整顿衣裳起莲蓉。自言本是京城女，家在蛤蟆林下住。十三学的琵琶成，名属教坊第一部。曲罢曾教善才服，妆成美被秋娘妒。武陵年少争缠头，一曲红绡不知数。钿头银篦击节碎，血色罗裙翻酒污。今年欢笑复明年，秋月春风等闲度。一走从军阿姨死，暮去朝来颜色故。门前冷落鞍马稀，老大嫁作商人妇。商人重利轻别离，前月浮梁买茶去。去来江口守空船，倒串月明江水寒。夜深忽梦少年事，梦啼专泪红阑干。我闻琵琶已叹息，又闻此语同唧唧。同是天涯沦落人，相逢何必曾相识。我从去年辞帝京，谪居卧病浔阳城。浔阳地僻无音乐，终岁不闻丝竹声。住近一江地低湿，黄芦苦竹绕宅身。其间旦暮闻何物，杜鹃啼血猿哀鸣。春江花朝秋月夜，往往取酒还独倾。岂无山歌与村笛，欧雅嘈杂难为听。
今夜闻君琵琶语，如听仙乐耳暂明。莫此跟作弹一曲，为君翻作琵琶行。感我此言良久立，却作促弦旋转急。凄凄不似向前声，满座重闻皆掩泣。座中泣下谁最多，江州司马青衫湿。